是陈恒，是美国福建同乡会的常务副主席。今天很荣幸在美国福建同乡会的举办一个亚洲平等会。亚洲平等会的是主要是对我们新移民、老移民、老人家，各行各业的新移民来美国的居住都可以申请得到的福利，这个一个是非常好的。它还有这一种的亚洲人平等会的，还有很多项目，还有移民申请公民，还有绿卡，这是非常好的一件事。还有老人啊，有生病啊，都可以申请的。通过亚洲人的平等，它的地址是在那个唐人街的丢行街111号，啊，还有在阿仁街的2号。大家得到了这个信息，你都可以联络这个我们的福建同乡会啊，或者哪里，这个地址都有，马哈顿的这里。还祝大家身体健康，有什么事情联络到亚洲人平等会，就在的丢城街111号，还有阿兰街2号。现在很多时候都要上网申请填的，其实现在你在美国呢，申请很多东西都需要在上网填，你也可以有些有表格，但是政府楼现在全部都是在网上申请的。所以如果大家打开刚刚第一张白色的，这是一张小的这张，你有看到有个负担房，还有一张就是在后面的，就是说政府楼，其实两个都是可以上网申请的。那首先说一下政府楼吧，政府楼这也是在网上申请的。
政府楼呢，现在申请的话呢，就是首先就是上网填表格呢，填表格之后呢，你会收到一封信，就是确认信，说你已经申请了，你的号码是什么？如果你是有优先的话，也会说就是有没有什么优先权？那么大家记住，申请政府楼不是说我申请一次就够了。是每两年要更新一下表格的。秋产呢有什么？秋产呢是最重要是不同啊，就是寿命那方面。其实政府楼来说，你不超过某一个限额，你就可以申请了。但是可负担房屋呢，它每一栋楼都有自己的规定，有些可能是一个人需要2万到3万，但是另一个可能一个人需要5万到6万，或者是8万到10万，每一个都不同。所以如果你申请那个可负担房屋的时候，最重要是申请看一下多少人申请，还有他们的收入要求是多少，他一定会说最少到最多是多少钱。如果你能少于最少的话，那也申请不到；如果高于要求限额的话，也申请不到。所以那个是抽奖的，抽奖那个也是可以上网填，其实可以有两种，一个是上网填，或者是寄表格过去都可以。那然后他们两个都是也是抽签性的。但是我们都是建议客人呢，都是上网申请的，因为上网申请，你开了一个户口之后，你申请了哪一个抽奖的楼？对，所以每个都是要跟管理处那边说，看看你的需要是怎么样。如果他觉得你完全没有这个需要的话，他也不会怎么干。买的吗？对啊，多少的？所以上网，我们都是建议大家上网申请。然后，如果是有想知道说，申请政府楼整个过程是怎么样呢？大家是不是有一本蓝色的这本？对吧？这个是中文的，就是给大家看一下整个申请过程是怎么样。那么我现在就是简单的跟大家说一下，申请过程呢，首先就是填表格呢，填表格之后他们一定抽签，如果是真的抽到你了，那就下一部分就是寄信给你说去面试，把东西全部带起来，带过去给他们，然后带齐了之后呢，他们会看一下你是不是完全合乎条件，因为有些人呢就是说，我申请的时候我明明是收入刚刚好没问题啊，但是抽到我的时候面试我的收入多了，那有可能也不行啊，所以还有就是，对，所以因为每个人都是可能是某个原因。有时候是拿不到，就是有一些条件合不到。对，其实上述呢，很多时候是收到一个拒绝信之后呢，你要10天之内写一封信给他，就是一定要是英文的，不是中文的。写一封信之下，我觉得你的理由不对，我是应该是合乎条件的，你要自己的证明啊，什么不是好的理由是说他们是错的，这样是可以的。要上诉了之后呢，他们还会有个信就是说你上诉了，上诉成功还是失败了，所以这几天我全部都有。这个是办政府楼，这本东西里面呢有了全部老人中心的名字、管理处、电话号码、地址，全部都有的。那么怎么样去拿表格呢？第一样就是打电话过去了。打电话过去是简单的问，你们现在这栋楼还有没有表格可以拿？有的话，我怎么样去拿？是个人过来拿，还是给寄信过来拿的？所以你们一定要这样做。如果不知道哪里有表格的话，这个就是最简单，看看有没有亲戚可以帮一下你，每个地方都打到。但是你有可能不是说每个地方都想要，可能有一些比较远的，你可能不想申请，就是看看你自己喜欢哪一个。如果不清楚的话，要邮区号码，你自己喜欢哪个邮区号码，就是打电话过去问问看这几个。刚才现在就是说老人的有没有年龄，老人中医呢，就是看他的住的地方的要求，有时候是62岁，有时候是65岁，有时候要求两夫妻都是65岁，但是很多时候要求一个人够年龄就够了。所以就是很多62跟65，你看看他的要求是多少的？对，84岁可以啊，就是那个62以上或者65以上就可以了。但是现在全部都是排队，然后有些人都可能就是问我们排队有排多久，那个我也达不到，然后住的地方也达不到。对，很多时候呢，就是一定要有人搬走，或者是有人去世了，才可以有一个新的apartment可以去下一个。所以你就是说，就算你的号码你是下一个号码，但是你问管理处什么时候到我，没有人知道。有空的他有一空的单位出来，他一定会联系你。最重要就像一样，就是如果大家搬家了，一定要通知他们，不然的话什么信都收不到，这个是最重要的。现在我们先说一下意外保险的方面吧。大家这里有没有谁是没有申请过意外保险的？全部都有。
那么在纽约地区的保险呢，有分开很多种，大家有听过什么白卡，就是 Medicare 啊，然后老人家的有蓝卡那些，对不对？所以我们就是简单的说一下嘛，帮忙保险，它是不是有不同的保险可以申请的？就是白卡啊，基本计划，然后那个大家知道好帮忙保险就是那个红计划、银计划、金计划跟白金计划，那些就是大家所说的好帮忙保险。但是申请一类保险，每个都是看一下。你们家有多少人，还有你的收入是多少，要根据你的人口跟收入的比率，就是看一下你是属于哪一个医疗保险的、啊、这个是有身份的。然后我们说一下没有身份的话在美国怎么样看，有看医生呢，其实也有办法的。有没有人听过红卡？有听过红卡对吧？ OK， 但是其实没有一张卡叫做红卡的其实大家有人说的红卡呢，其实就是在高云尼医院，他们拿一个会员卡。高云尼医院呢，以前的卡是红色的，所以大家就是以为那个叫做红卡。其实现在来说好像是灰色的，它的颜色已经改了，对吧？对的。然后那个不是医疗保险哦，那个只是一个会员卡，意思就是说我是没有身份，完全拿不到医疗保险的，但是我还是需要看医生。你可以到两种地方可以去，一个就是政府医院，好像高云尼啊，或者是维医院，在十四街那边，这些全部都是政府医院，你参加作为他们的会员，然后就可以看医疗保看。看医生啊，或者是抽血啊，全部都是可以用的。但是有时候可能只是收一点点钱，10块钱啊，15块钱都可以看到了。就是好像在大陆的时候挂号看挂号一样，就是要等啊。另外一种呢，就是王家连医疗诊所，大家有听过吗？有听过对吧？对，王家连医疗诊所呢，好像他们是非营利机构，所以它也是个免费的。不是免费，免费或者是低价的去，应该是低价的去看医疗保险，去看医生的，也是根据你的收入。如果你是很低收入的话，他只是收一点点钱，可能也是5块钱、15块钱这样的。就关于新移民的哈，就是政府有就是专门帮我们参加看这一看哈，就是新来大概8年这样哈，也就是比如说有很多的新移民啊，找学校也不知道啊，申请医疗保险啊。很多好像有申请 ID 啊，都不明白，那你就可以到 office 来，我就可以帮你。就好像说申请政府楼啊，我都可以一对一的帮你的服务。有很多信啊不明白，我们也可以帮。这就是专门帮那个新移民。那大家申请那个政府楼跟可负担房屋有一点要注意一下。就是现在政府楼跟可负担房屋全部都是不给抽烟的，所以我们今天呢，跟余伟先生跟大家简单的说一下我们戒烟的服务。你好，大家好，我是季先生，想请问一下，这房间里面有几个人抽烟？请举手一下。几乎都抽烟 ，OK。然后我相信你们抽过烟，有没有试过戒烟？戒掉的东西，厉害。所以我们抽过烟的人都知道戒烟很难的，然后我们也知道抽烟对身体非常不好，伤害肺、心脏，反正全部都会伤害，所以对身体不好。所以我们现在亚洲品酒会有一个免费的服务，是专门帮你们戒烟的。我们有戒烟的贴纸跟口香糖，我们现在就是想帮助中国人在唐人街去戒烟。然后尤其如果你住在政府楼的话，从7月30号开始不允许你在政府楼抽烟了，所以尽量想办法去戒烟。然后你可以来我们办公室，我专门是帮你戒烟的，可以找我，我是季先生，很快乐认识大家。如果大家想戒烟的话，我们真的是那个戒烟铁跟口香糖是完全免费的，所以如果你要去外面买的话，可能是10块。对啊，这个是铁跟口香糖，所以我是对的。如果我们有两个看守人在这个唐人街这边的办公室，另外一个在法拉盛的办公室，我们这边呢就会帮助大家说，如果你要买房子，那看。
单独算一下你们的 budget， 就是你们的预算，还有的话看一下你们是不是湖南达政府的那个补贴，最多呢可以拿到10万块钱啊。然后呢，我想问一下大家这边的话，有学打算买房子呢，或者家里人有那些打算买房子的？我们这边呢，分给大家资料里面呢有那个讲解那个就介绍。拿政府补贴的那个，可以拿回去跟你的亲戚朋友分享一下。